哦。打包啦！哥师傅，开始打包了。放假出来玩吗？是不是放假出来玩？难道没有其他兴趣了吗？走啊！我又不是向导，你带路。你今天不是？你今天是协作吗？游客哪有游客像你这样的？走啊！我觉得我今天背包太高了，就有点肩颈的问题。不知道，我才上个楼梯我就觉得好喘了。那边过不去吧？好，我们接下来要往哪里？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你都没有做功课哦。没有啊，我跟着天蛮跑出来，我怎么做功课？我也是来玩的，然后我其实也没有做功课。可以啦，向导的本能。本。啊，你知道你？啊。你不会有侵犯在这个东西。这个环境都需要大家爱护哦，对不对？这种东西可以带下山就带下山吧。好迷茫哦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休息哦。哦。就这个段来。你等一下要小心，会滑。会滑，好。我们要继续走吗？要啊！要。为什么今天好不想走路？可能是因为最近受那个足底筋膜炎的影响。看我的脚。才不是。哎，有人呢，两个不带头灯的人，带头灯啦、啊。带，哎，前面有人，就这里断掉了。哦。哦，年年。年年。哇。就一个看不到。只有一道光。对。让我想起我看过的一部电影。什么电影？失速列车，好可怕哦！嗨，我们到了塔山喽。馒头他去找水源了，然后他今天想要偷懒，不想要走到石猴车站。我们今天走到塔山就扎营了，我们不想再走了，赶快扎营，然后休息、耍废、聊天这样。现在在金角边在煎牛排，看一下哦，哇！今天就这样结束了。
啊，明天呢也不一定会往前，完全都看心情哦。主要是今天状况没有很好，然后最近受到那个足底筋膜炎的困扰，走上坡还好，但是走这种平路啊，碎石头多了，我就觉得很不舒服，脚刚好倒团，所以可能过几天我要常去那个诊所跟医院报到。哇，辛苦了我的脚，也辛苦了金小编。嗨，可以吃了吗？可以啊，开动。那我要先吃我们的下午茶了，拍一下下午茶。两个睡午觉睡过头了，现在几点了？现在已经六点半了，从快四点吧睡到六点半了，现在准备吃晚餐。对啊，真的有点饿哦。好冷。对，又有一点冷。刚刚好像下一点，好像是睡太熟了。等下应该还睡得着，先吃晚餐再说。耶，准备吃晚餐喽！耶，开动！已经睡了七点。吃早餐，现在可能走进去一下，我们再回头。走完了，现在早上七点半，我现在要准备从那个塔山出发了哈。好冷哦。昨天还蛮冷的，刚听那个从后面进来的游客说，那个阿里山森林游乐区只有9度。那想必我们昨天晚上应该更冷，而且我湿气超重的帐篷跟那个外帐、天幕，还有地垫全部都湿掉了。好啦，我们今天也是要赶一点，我不想太晚回家。好啦，出发了，出发。觉得其实这种桥啊，就是尽量不要会车，就是当看到对面有人过来的时候，你就让对面的吧。因为这种桥你会车，你不小心被撞一下，你就掉下去了。很多意外都是这样。如果看到前面的人，就不要停下。这种危险路段。你遇到对面有人的话，尽量让哦。很漂亮哦。哇，走起来有点紧张的。看下面。走这个都要特别小心。等下我就来让你们看看我们专业的向导走铁轨的样子。害怕？怕什么？不然现在就回腾啊！出太阳了。哇，这段更裸露了耶！好可怕哦 ！Oh my god！ 我有点害怕，我要慢慢走。哇塞，这个都不敢往下看哎，这段太长又太裸露了。要多一点人来会比较好玩，你看，只有我们两个。
我们又没有人帮我们拍照，还又加上昨天很渴，忘记带水了啦。不过还好够喝够吃。渴到我昨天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梦到帐篷外面有六瓶那个蜜豆奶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是蜜豆奶啊，反正就是蜜豆奶嘛。然后就看到在梦里面看到，直接拿起一罐，然后直接猛喝。我很渴啊。好无聊哦。怎样？你要回去了吗？啊，好，再走一段了。好吧。这样都是铁道很无聊吗？所以大家都说这里很好玩。哎，那会不会那个不对的人就是你自己呢？我不知道。那无聊无聊无聊，但是我们还是走到绵月车站了。哎，换你决定，我们要往前还是我们要回头了？因为我们两个都觉得这里没有那么吸引我们啦。对啦，就是觉得这都走这种平缓的路，走铁道的路，觉得很像还好。我们已经不太想再往前了，想要赶快下山吃大餐吗？没有。没有大餐吗？没有大餐。这样你决定，不要每次都我决定。那就走吧。啊，走。对啊。好吧。因为那边有石头车站可以看，应该有吧，我忘记了。不会到了又没有吧？我会杀了你。我不知道，我就不知道啊。你不是网路查？车站回了吧？什么回了？再往前一点，观景台，没什么景可以看。关哪里？哎、欸，到时候了。没有人吗？废话，是平日，平日基本上不太会有人啦。他这个，怎样？昨晚的感想如何？除了吃，没什么乐趣了。嗯，现在就只剩下回程的路了。哎呀，耶，真的除了吃没有乐趣了。啊，石头车站再见啦。我们要回城喽，城喽，等等要回去塔山车站收装备。希望太阳出来可以把我们的帐篷跟外帐都晒干。虽说是回城了，但是还是要注意安全呐、啊。耶，回到塔山了。等一下我们要帐篷收一收就走了。完成了。哎、欸，对，哇，厉害厉害！帐篷都收完啦，等等就要准备离开塔山车站了哈。我们都收拾得很干净，拔营的时候记得再检查周遭有没有一点垃圾哦。如果有能力的话，就把垃圾带下山，就算不是你制造的啊，自己带的一些垃圾一定要带下去，不要遗留在这个地方。这个。周遭的环境是大家要共同爱护的哈，这样才能让这个地方变得更漂亮、更美好。好啦，我们要准备下去了，来，出发出发，离开塔山车站。那我们确认东西都有收完了，登山口见了。你看这个小腿。吓死人！
好痛哦！耶，出来了！一出来就这样子，呜，云雾漂泊是不？我们刚刚看到一个很难过的事情。就是啊，因为我们沿路有给一些客山友我们的名片，然后他就掉在这边。哎，果然在山上不适合发名片，很容易掉。哎，我们只能回收再利用了。有没有人要这张绵月县限定掉下来的名片，仅此一张哦。包包给我啦。不用。想帮你录吗？录什么？都已经走完了。很喘哦。啊，很害怕。害怕、哦。我已经快忍不住了，走，车站就在前面，厕所也在前面，加油，你可以的。不要笑，真的快忍不住了。哈哈哈！擦塞 ，barbecue 了 ，barbecue 了。快点，你等一下要赶快先把湿纸巾、卫生纸准备好。厕所有啦。确定吗？快到了，快到了，再坚持一下。有没有心情去欣赏？不行，你就要坚持。想说都已经昨天都已经冷了，谁叫你昨天不让我上？想说昨天没上，那就直接冷到下山吧。厕所在哪里？我上来看的厕所好像不是在这里，对不对？哎，有吗？来了，富婆，肚子有小一点吗？太爽，太滋，拉太久了吧？我在这里好冷哦。耶、yeah, ，再走一小段就到车子那里了，但是这趟行程好像游园车走了。这趟行程没有想象中那么好玩。耶、yeah, 到了耶、yeah.
结束。明月线登出。哇，怎么车子还是那么多？大家真的那么喜欢来阿里山吗？阿里山的湖边没有水呀。钥匙在你哈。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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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耶、yeah. 然后赶快下山吃饭吧。谢谢你的收看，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哦，拜拜。